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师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脸得。常独醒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系生平道不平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隐幽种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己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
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耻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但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妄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缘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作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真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如法王，100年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
非是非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呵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忘失功，根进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从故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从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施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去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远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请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千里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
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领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汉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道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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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晚上后学导读到这边，感谢点传师，感谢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感谢师体慈悲，感恩大家晚安。前贤救福。好，再见啦。感恩啊，感恩前贤慈悲。拜拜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。
诵经护持哦，晚安。哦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感恩哦，感恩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感恩，谢谢。感恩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领任晚安，护领任晚安，坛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前贤晚安，黄坛主晚安，明天见哦。明天见，拜拜。黄坛主，晚安晚安。感恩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